但第二天登场还没开放入场，现场十多个入口已经塞爆，排队人龙几乎包围世贸场馆。不好意思，现在各馆排队人潮都已经排满了，麻烦9:45以后再帮我回来这边验票，谢谢。因为 Kami 台风九局延期一天开战，却不减粉丝热情，甚至涌现报复性消费人潮，头上民众漏夜排队。对对对，大概几点就来排了呢？凌晨3点，我们大概7:30就到这边了。9:45入场时间一到，民众拔腿狂奔，就怕脚速慢了抢不到商品。不过别担心，因为现场齐聚15个厂商、上千个摊位，包含游戏厂、出版社和动画代理商以外，以及 VTuber， 现场不止可以实际游玩操作，还可以抢购人气商品。但人潮最多的莫过于米哈游旗下热门游戏5款作品 ，coser 是还原角色细节。这个装扮耗时多久？2个小时，跟我也差不多。哦，这个是因为那个我们的主题，我们是日系的手游这样子。哇，服装的部分我们是准备了很久。不过由于人潮爆炸，也引起民众对于动线安排不太满意，尤其动漫大厂加上超夯游戏是同一个入口进场，俯瞰视角发现逛展人潮根本挤爆。而根据主办方表示，第一天就涌入18万人，预计这3天将突破去年64万人的人潮，预估带来上亿商机。记者林杰贵轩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陈志根，从踩在风灾的摊方断桥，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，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持续冲击火花，督促我报道真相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